第828集。半个小时以后，叶浩轩感觉到车子停了。他被郑双双从车厢里拉了出来，然后推着走到了一个电梯里。到达目的楼层后，他脑袋上的头罩这才被取了下来。眼前黑了这么久，猛地被取下来以后，叶浩轩感觉到有些不适应。他眯着眼睛，半天以后才适应了眼前的光线。给你十分钟时间，然后跟我解释清楚这件事情。另外，我要在一天之内见到我姐姐。郑兰兰冷冷地丢下了这句话，然后转身离开。叶浩轩这才看清楚自己所在的地方。只见他身处在一个极大的客厅里面，这里的装饰的富丽堂皇的，但是头顶上的吊灯最少也得几千万，四周的陈设极尽奢华，给人一种身在宫殿中的感觉。在他前面的一座沙发上，有一个人坐在那里，这个人自己很熟悉，正是自己的堂兄叶连城。怎么样，感觉到意外吗？叶连城咧嘴一笑道，我的好堂弟呀，我们又见面了，我们这一次是最后一次见面吧？是最后一次见面，我并不感觉到意外。叶浩轩笑了笑道，如果你真的就这么轻易的死了，你就不是叶连城了。我的好堂兄，你怎么还没有死？当天你在雪山那种必杀之局下都能活得过来，我现在活着有什么好奇怪的？叶连城笑了笑道，来喝一杯吧，我想我们这是最后一次在这里喝酒了。你也不把我给解开，有你这样请人喝酒的吗？没诚意。两人说话的语气都很平淡，就像是一对老朋友见面似的。谁也没有想到两人撕逼撕的你死我活的，但是真正的见面的时候还能保持这么平淡的语气来交谈。不不不不不，我感觉我还是靠着你比较好，因为你这个人会时不时的给人来点惊喜，我不确定这种药对你的作用有多大，所以只好委屈你了。叶连城说，呵呵，你这个人还算是有点自知之明。叶浩轩说着，把手里的手铐给丢到了地上，走到叶连城的身边坐了下来。其实他的手铐早在路上的时候就被他弄下来了。看到叶浩轩把手中的手铐丢在地上，叶连城一点儿也不感觉到意外，因为他觉得一个小小的手铐能把叶浩轩难倒的话，那叶浩轩就不是叶浩轩了。他为叶浩轩倒了一杯酒，然后递给了他。叶浩轩接过了酒，和他碰了一下，然后一仰头把手中的酒给干了。哼，酒是要品的，不是像你这样牛饮的，你这样喝酒真的有意思。叶连城鄙夷地看着叶浩轩说，呵呵呵，酒就是用来喝的，你有你的喝法，我有我的喝法，我从小是在民间长大的，所以这就是属于我的喝法。你那样一小口一小口的嘬着，就像是狗舔水喝一样，不爽。叶浩轩说，哼，果然是普通人家长大的野孩子，没一点家教。叶连城冷笑道，那也总比你披着人皮却不干人事的东西要高尚的多吧。叶浩轩丝毫不客气地回应了过去，随便你骂吧，反正你也骂不了多久了。叶连城无所谓地耸耸肩膀，然后继续喝酒。我还是低估了你的阴险。叶浩轩摇摇头道，酒里竟然还有药，哼，这次的药比上一次的更重吧，同样属于五毒折冲散。你是怕上一次迷不倒我？不错，雪山之地你都顽强地活了过来，这一次的药虽然厉害，但是我却怕弄不倒你。
所以我觉得还是再一次加重药量比较好。反正你都要死了嘛，多喝点这种药也无所谓的。叶连成笑了笑，一副我是在为你着想的样子。哼，那我岂不是要好好的感谢感谢你？叶浩轩咧嘴笑了笑，然后拿起叶连成身边的酒瓶为自己倒了一杯，再次一口干了。哼，你确实得好好的感谢我。叶连成有些自鸣得意地说，说真的，你是我见过的最厉害的一个敌人，我从来没有在任何人的跟前栽过这么大的一个跟头。你让我现在有家回不了，有亲人也团圆不了。叶连成咬牙切齿地说，所以你必须死，哪怕是我和你同归于尽，哪怕是我玩不过你，临死的时候我也要从你的身上咬下一块肉来。好，很好。叶浩轩重重地点了点头道，你让我临死前死得明白点吧，你是怎么给兰兰灌输这些记忆的？这还不简单吗？叶连成冷笑了一声，他之前失去了记忆，整个心思就像是一张白纸那样白，想要为他灌输记忆还不是轻而易举的吗？我只需要找到一个精神力比较强的人，为他灌输一些本不该存在的东西就行了。你说的精神力强大的人是那些催眠师一类的人？叶浩轩问道。也可以这么说啊，他们就是属于催眠师一类的人。啊，忘记告诉你了，他来自倭国，当初郑双双原本的记忆就是被他强行洗掉，然后再灌输一个千叶景子的身份。他现在倭国呢？叶连成说道。他叫什么名字？叶浩轩说，三井上雄。叶连成笑了笑说，一个倭国很出名的催眠大师，也是村正家族中一个很厉害的角色。很好。叶浩轩右手一握，手中的酒杯咔嚓一声变得稀碎，他淡淡地说，我现在宣布判这个人的死刑，总有一天我会去倭国把村正家族杀得片甲不留。你感觉你还有机会吗？叶连成无所谓地笑了笑说，你现在连服了两次五毒折虫散，你觉得你还有机会活下去并找村正家族的人报仇吗？那可说不定，我是一个善于创造奇迹的人。叶浩轩笑道。唐蕊呢？大家都是老朋友了，他既然把你救出来了，那就说明他来到华夏，那他为什么不敢现身一见呢？他不屑见你，或者说他不敢见你。他说可能这一次我弄不死你，所以就留下了一群人，然后自己跑回倭国去了。叶连成有些嗤笑道，看来你对唐蕊留下的阴影不小啊，你竟然能让一个人从骨子里怕你，我真的是有点佩服你了。那是因为唐蕊是一个聪明人，他知道你这一次肯定弄不死我。叶浩轩笑了笑说，咸鱼是会翻身，但是叶连成你连咸鱼都算不上，你觉得你这些东西对我真的有用吗？怎么，你不是乖乖的跟着我来了吗？叶连成微微的感觉到有些诧异了，那是麻痹你的。兰兰还不出来吗？叶浩轩说。门一开，郑兰兰从门外走了进来，他冷冷地盯了叶连成一眼，然后走到叶浩轩的跟前道，对不起，是我的错，我向你道歉。没事，只要你觉得不是我害死了你姐姐就行了。叶浩轩无所谓地笑了笑，然后站了起来，他活动了一下手脚，身上发出了一阵爆豆一般的声音，片刻以后，他气海中的浩然真气缓缓地流转，
他身体瞬间便恢复了正常。你竟然没事？叶连成吃了一惊啊，他猛地站了起来。我是医圣啊，你跟我下药，这点手段是不是有点太残了点？叶浩轩像是看傻逼一样的看着叶连成笑道，你觉得那些药会对我有用吗？可你明明中招了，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。叶连成的脸上一阵清白，没什么不可能，我早就知道菜里面有问题。兰兰也感觉到自己记忆恢复得太突然了，你的催眠师的确是不错，但是他制造出来的记忆并不是真的记忆，所以会让人有种不真实的感觉。兰兰为了弄清楚真相，所以就配合着我演了这一出戏。不然的话我怎么会找到你呢？叶浩轩说。明白了，你早就知道他的记忆被动过手脚。我是不是可以认为我动手脚的时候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了？叶连成问。是的，我早就知道了，我默认你的人为兰兰灌输这些记忆，也只有这样我才能找到你。叶浩轩笑了笑。那是不是说薛红云跟你根本就是一伙的？叶连成愤怒地说。对，他跟我就是一伙的。你那天找过他之后，商量好了你们的计划之后，他马上就通知了我。叶浩轩说。混蛋，我不该轻信那个混蛋的。叶连成重重地一拍桌子，他双眼赤红。他没有想到竟然是薛红云出卖了他。他觉得薛红云没有理由出卖他，因为薛红云和叶浩轩之间根本就是死敌，他怎么可以和叶浩轩穿一条裤子？这让叶连成有些迷惑，也让他有点想不通。你是不该轻信他，以你的尿性，当天你找到他之后不应该急着把计划向他全盘托出的，你应该先试探一下他，可惜你没有试探，你选择了相信他，因为你急着报仇。叶浩轩笑了笑。对，我急着报仇，所以我轻信了他。叶连成惨笑道。叶浩轩，到最后你还是赢了，你赢了。其实我无意跟你争什么，如果我们相安无事，就算老太爷将来把家主的位子给我，我也会拒绝的，因为我这种人不适合担任家主，到时候他还是你的。叶浩轩摇摇头道。可惜你把我当成了生死大敌，你恨不得我马上死了才好，所以我们之间才会有这场对弈。你的手段果然狠，既然你无情，那就别怪我无意。你要是在监狱里待着多好，到时候安乐死了能留下个全尸，或者你出狱以后马上跑到倭国，我一时半会儿也会拿你没办法。可惜你不知死活，你还是选择跑到这里跟我作对。既然你跟我作对，那就不要怪我手下无情。叶浩轩摇摇头道。你真的以为你能杀得了我？叶连成笑了笑。说真的，我这一次没有100%的把握，我能不留点后路吗？所以咱们走着瞧吧。另外你的女人们自己小心点吧。叶连成大笑了几声，他突然一跺脚，他脚下的地板骤然翻开，他落到地下之后便消失不见了。叶浩轩的脸色变了变，叶连成果然还是考虑的周到，不过还好他早有准备。他跑了？郑兰兰有些吃惊地说道。不，他跑不了的。叶浩轩笑了笑道，回去吧，家里面还有很多事情等着我去处理呢。嗯。郑兰兰点点头。自从薛听雨回到京城以后，
一心一意地发展养生膳坊，国内的市场基本上全部都打开了，养生膳坊遍地开花，而且薛廷宇紧急启动了上市计划。养生膳坊作为国内的一支餐饮股上市，估值是一个天文数字。薛廷宇现在正在紧锣密鼓地启动海外计划，他决心让养生膳坊走向世界。初始的目标锁定北欧国家，相信过不了多久，养生膳坊将在那些国家强势登陆，然后会改变国外的一些饮食习惯。一场餐饮革命已经在不知不觉中上演，相信过不了多久，全球各地都会有养生膳坊的影子。薛廷宇最近很忙，他现在已经拜秦痴为师，现在秦痴就留在京城，传授薛廷宇一些秦道知识。这些知识对于薛廷宇来说非常的宝贵，他这才发觉秦痴音律上的造诣要远远的超出他的认知。他现在每天忙完之后，还要跟秦痴去学习半天。从秦痴所住的地方回来时，天色已经有些暗了。薛廷宇的一名保镖开着车，在昏暗的路灯下走着。突然砰的一声响，他的汽车轮胎炸开。这名保镖迅速地踩下刹车。职业警惕性非常高的他感觉到事情不对头。他马上拉着薛廷宇跑到路边隐蔽的地方，然后向同事们求援。可是电话还没有打出去，一条人影迅速地向他掠来，对方的速度极快，没等他反应过来，对方已经一把卡在他的脖子上，保镖哼都没有哼一声，倒在地上，没有一点知觉了。对方的身手很强，强得让保镖根本没有一丝反应的能力。借助着昏黄的灯光，薛廷宇终于认清了眼前这个人是谁。他赫然是前段时间在藏地时遇到黑店的那个傻子。他还记得这个傻子的老子叫刘二刚，当初他还成功地挑拨这对父子。是你？薛廷宇叫出了声。你还记得我？傻子笑出了声。他现在的声音并不寒，看得出来他现在已经不傻了。他目光锐利，就像是猎鹰一样，随时能置人于死地。当然记得，你还活着。薛廷宇定了定神，他还记得当初自己觉得他也算是个可怜人，所以让叶浩轩放他一条生路。可是没有想到他竟然又会杀回来，而且来者不善，他一定是来报仇的。我当然还活着。傻子又笑了笑。你想干什么？薛廷宇问。你是我的媳妇儿啊，你忘记了吗？你说我想干什么？傻子冷笑一声，他现在可不傻。他被村正家族的人治好后，并注射药剂提升实力，他现在没有那么容易被薛廷宇绕进去了。这里是京城，薛廷宇说，你最好不要乱来，现在马上走，我可以当作没看到你。不，我再也不相信你了。有人说越是漂亮的女人越会骗人，这句话说的果然不错。你骗过了我第一次，难道你还想再骗我第二次吗？傻子摇摇头说。你想怎么样？薛廷宇退了一步。给你两条选择，第一，跟我走，做我的媳妇儿；第二，我杀了你。傻子非常认真地说。你现在并不傻，所以你知道这不可能。薛廷宇说道。那你只有一条路可以走，傻子说，你不妨考虑考虑。我现在想起来了一切，我知道我的父母是怎么死的，我以前真傻。傻子说。
因为你本来就是一个傻子。你真的认为村正家族为你升级了？薛听雨笑了。傻子就是傻子，被人利用了都不知道。或许你真的该去死，真可惜，我挺喜欢你的。傻子有些惋惜地说，以前那些女人口口声声地说喜欢我，但是她们却暗地里背叛我。你知道她们的下场吗？她们都死了，被我掐断了脖子。我不忍心掐断你的脖子，所以你跟我走吧。